上面一种脱离这个活体的那个器官上面的解剖，是不是要高明很多啊？你现在西医搞的这些生理解剖知识，是不是要向中医学习学习，要跟整个动态的自然的这种动态要联系起来，来研究你这个脏腑生理功能啊，对不对？所以你讲这个疫病的治病的时候，刚才讲了，我们站在我们筛选资源的因素就看到的你细的不足。我上午讲我们搞预测的时候，站在我们这个黄帝内经思想上就看到他的气象医学太落后了，都是搞那种死的那种气象指标，根本就不符合实际，对吧？是我们强调的当其时这症强调的非这个非其时就是戾气，许多这个思想要动态的不以素胎以象之位等等，这些思想看到的都是现代的医学气象学上所没有认识到的很落后的思想，看到我们的优势特色所以看到那些国家疾控中心的包括一些气象部门一些很权威的专家搞的那些设计一看就是太落后了，对不对？根本连一些自然界的基本规律都没有掌握，对吧？所以天虚是天气管理而有虚，虚邪是称邪邪人之邪，人虚是有邪可称之人，三虚。所以这里看到我们讲流感的时候，世界卫生组织不断的呼吁这个老弱孕妇小孩要加强预防，对不对？但是后来实际发病的人群是不是这些人群啊？不是，都是一些这个青少年学生比较多，对不对？那么有些人就讲了，你中医讲邪字所凑，七气必虚，为什么得病的人不是虚的人，那反而是这些青少年最实的人？那你这个中医这个邪字所凑，七气必虚这个话不是就错了吗？你怎么回答这个问题？假如有人向你提出这个质疑的时候，你怎么回答这个问题？那么我们就看到黄帝内经讲的虚不等于弱，虚跟弱是两个不同的概念。什么叫虚？虚是个空隙虚是空隙是个空壳我们虚怀若谷，你容得下卧才叫虚，对不对？虚心叫你容得下卧所以这个邪字所凑，七气必虚是讲你有虚，而不是讲你很弱我们现在呢，现代汉语中间把虚跟弱混为一谈，认为虚就是弱其实讲虚的这个人往往外表并不弱，是比较强大的。一个你走路都歪歪斜斜的一个老人在街上被流氓欺负的时候，你会不会讲这个流氓趁虚而弱？会不会用这个词啊？不会的为什么这是一强凌弱，对不对？这个人很强大的人被人背后蒙一下绊了个腿，这叫趁虚而弱，对不对？日本偷袭美国珍珠港叫趁虚而弱袭击北虎团叫趁虚而弱。北虎团强大不强大？强大，小分队比北虎团弱得多，但是他把他打下来叫趁虚而弱。所以趁虚而弱的对象都是外形强大，内里有空子给你钻，这才叫趁虚而弱这样我们才能懂得为什么得病的是青少年比较多呢？因为甲流感那年的运气的特点是寒湿我们明天讲到临床部分还要讲甲流感是运气特点是寒湿那么我们看青少年人为什么得病多，你就要看看卖冷饮的地方都是哪些人在卖冷饮吃都是青少年学生所以他们得病最多。那么世界上美国得病最早最多美国人他是从来不喝热水，喝了凉水不算，还要加冰块，对不对但是他们搞不懂的，我吃了冰块人很有劲吃了冰块没讲也走不动路就不懂的受了寒以后不是死人弱，假如一吃冰块人就走不动路了，谁不会去吃？那是不是死人虚，是死人弱，他不会死人弱，但是他会死人虚。也不是讲每一年吃冰块都会产生虚，
而这就要五蕴六气，五蕴六气是虚寒的时候，是你是这种寒食的时候，你再去吃这个人的冰魁，你就会伤人的阳气，使你的抵抗力下降，使你产生的是虚。尽管你外形还是很有劲，冬上御寒，春必病翁，就这个概念。冬上御寒不是讲人体马上就干不动活了，到春天的时候，你的阳气受到损害以后，那么你容易受到传染病的侵袭。所以在什么时候要防寒？这个恰恰是五运六气的精华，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黄帝内经》要告诉你什么时候要防寒，什么时候要防湿，什么时候要防燥，什么时候要防热，对不对？这个叫邪之所走，其气必须要防虚。而世界卫生组织不管什么病来都知道，老弱病要加强预防啊，老弱病要加强预防。只知道防弱，不知道防虚，是不是我们的中医理论比西方的疾控预防理论要高明很多啊？是我们，是他们的理论高明，一天到晚只知道老弱病幼的高明，还是我们知道根据不同的运气防虚的理论高明啊？是吧？刚才讲到六淫不是量的太过不及，它是自化自变，是种动态的失常，是动态的失常，所以，对，时间到了，下面因为柯老师还有很精彩的演讲，今天呢，这个可能先讲到这个，先讲到这个地方，我们下面呢就休息一下，以后欢迎柯老师再给大家讲，好。